爱他。有一天，九八八接到了四通电话，他们自称是飞轮海四子亲友团。你是谁啊？我是吴准的姑妈，大家叫我吴姑。陈玉如啊，你记得我吗？我是你堂弟啊。波动很好，怪了姨妈。严雅伦，我是你的姑姐啊。这群怪咖亲友团到底是为了什么事找飞轮海呢？11月3号到11月7号，留意九八八咖啡饼干茶，你就知道多一点。九八八，给你不一样的飞轮海。